山珍海味都吃够，就想吃点飞禽和走兽，上哪整去呢？你看啄木鸟，打起鼓来敲起锣耶，春天一到真暖和。这不送上门来了吗？看我略施小计，让他自投罗网，终于来菜了。春天到，百花笑，找个媳妇俊又俏。你看这什么玩意儿？拉拉屯小伟大酒店，温泉泡澡还有免费午饭，门票2块随便选，挺便宜啊！正好饿了，下去看一看。欢迎光临老韩小伟温泉酒店，总经理兼服务员竭诚为你服务。那啥，简单的先整点吃的呗，嘿嘿，没问题。想吃啥随便点，这个和这个够了。我看看啊，溜干尖炒肥瘦，酱猪肘子锅包肉，这菜真硬啊！你太会吃了，就喜欢吃肉。行，那菜马上做好。在此之前呢，你先泡个澡，请先生拿好手牌，男宾一位。服务态度真好啊！你快撒他扔的吧，一会儿水凉了。我的妈呀，这水咋开了呢？野生温泉直接入户，平均水温都100多度，加胡萝卜嘎呀，给你补充点维生素。我除了缺心眼，剩下啥也不缺。太烫了，不泡了。妈呀，不泡了怎么整呢？哎，要不咱们来个汗蒸吧，给你蒸的滋滋直冒油，然后加点孜然，调味腾一下就上来了。马泡呢？我感觉不是汗蒸，好像烤家巧呢。嘿嘿，你想多了啊！别整太热，我受不了。欧了，你放心吧，烤糊不了不好吃啊，黢黑的，连个灯都没有。哎呦我去，上温度了，别说是挺得劲啊！我操，咋越来越热呢？不行，受不了了。我说差不多行了，快放我出去。应该是可以了，开饭。哎呀，多亏我带着南极3件套，小臂巧命挺大呀。嘿嘿，汗蒸完了，这回给你来个泰式按摩。稍等啊，不行，先吃饭吧，我都饿了。不差这一会儿，马上就好。小面饼往上一盖，做个啄木鸟派，进去别动啊！啄木鸟派，这是要吃我呀！这小子真坏，3分钟就好。杂菜的，看我给他加点料，一会儿撑的他眼泪往下掉。嘿嘿，有反应了，这回小臂巧是彻底完犊子了。上味了啊，马上就开饭。我操，这什么情况？怎么越来越大呢？嘿嘿。没吃着啄木鸟，把房子还炸没了，你就偷着乐去吧。没给你炸嗝屁，你就烧高香吧。